歌叫《小熊加油记》，是一首故事歌，是三只小熊去加油，开始咯。三只可爱的小熊，天气好，加油去，让太阳晒晒屁股，躺在青草地，看着白云慢慢飘，心情真好。来了来了，三只大人熊，给糖吃，要带我玩，我不要。妈妈说不可以跟陌生人走，如果坏人抓着我，一定要喊救命啊，救命啊，救命啊，让好心阿姨叔叔请警察叔叔来救我，订阅哦。